这段铃声是不是非常熟悉？能听出来是什么品牌吗？你是不是也有很久没有换过手机铃声了 ？ColorOS 14带来了全新的水声音效，能让你的手机铃声更灵动。这次水声音效新增了10组水声系列主题铃声，不单是来电铃声、闹钟、通知音效也都做了优化，并且更注重与震动之间的配合，提升视听触多重感官体验。水声音效也是大有来头，通过科学的研究用户声音喜好，制定声音设计方向，然后由著名声音团队进行设计，让每一款都干净好听，配合水声设计理念，每一款都自然灵动。ColorOS 系统铃声确实好久都没有更新了，这次直接来了波大改变，并且还是全场景 UI 音效。感兴趣的小伙伴快去升级试试吧！我们下期节目再见，拜拜。